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2020年毕业季不同以往，一些应届生只能短短留校几天，还有学生无法返回校园与老师同学道别。疫情下的毕业季面对种种变化，学生们收获了哪些新技能，又有哪些遗憾和感动？跟随镜头一起来看2020年毕业季的四宗罪。我觉得对于我们这届毕业生最特别，也就是说线上答辩它考核的方式会比较不一样一些，不同的学科可能会不同的影响，需要做更多方面的准备。我这次找工作的过程也是所有面试全部都是在线上完成的，你感觉对着一个摄像头，上面的画面只有你，也是很考验自己的心理吧，也是能磨练自己的一个表达能力。通过这段时间的云办公、云毕业啊什么的，然后对很多线上平台都有了很多的了解，然后使用频率也非常高，很多都是之前老师们也没有经历过，然后新的一届我们也没有经历过的，所以就是大家一起去摸索看怎样的更有效更高效的毕业吧。就是这次线上的毕业季嘛，因为就很多毕业照嘛，大家也不能一起照，就大家 P 图的水平就会有提高。最遗憾的可能是没能见到很多的同学，因为有一些不能同批次返校，或者是因为疫情原因不能返京的一些同学都没有见到，然后班级也没有一个毕业照像往年一样的那种，所以还是有很多遗憾的。最遗憾的当然就是没有能和就是宿舍舍友一起去旅行，之前有计划很久和室友出去玩，但是其实房子什么的都订好了，但是因为这次疫情就是其实都取消了。我觉得对我来说最遗憾的就是我的毕设了吧，因为我的毕设课题本来是一个实验类的课题，但是因为今年疫情的原因呢，我的课题被改成了一个学术调研类，就是文献综述类的，也是挺遗憾的。就大学期间没有经历过一次做实验的毕设，因为这边是东校区嘛，这边其实我们搬过来也就半年，其实想回那个以前那个校区看看，那边就是很大很好，而且有一家我们很想去吃的新疆炒米粉，但现在就都应该不行了。我觉得就是我们的辅导员吧，就有同学凌晨四点钟找他，他还在回复，然后白天也是，我觉得他们真的很辛苦，让我们注意安全啊什么什么的，把学校的各种同学都跟我们说，每个人都给我们认真的回复了，就是也没有敷衍啊什么的。因为在这个假期中，老师也是不断的在帮我的时间规划了，包括论文的一些东西也一直在帮助我，所以就是想感谢他。挺感谢我同学们的吧，因为都在家里，一开始在刚刚知道自己考研没有通过的时候还是挺有压力的，就我对这个也释然了，就是他们也一直在陪着我，就什么都聊，反正要一起度过这段时间，还是觉得还是挺开心的吧。首先就是感谢自己的父母，一般都是在家里嘛，这个过程中陪伴自己最多的还是父母，很多东西都是计划赶不上变化吧，然后父母的话可能会及时的去鼓励安慰自己，就缓解了那种焦虑的情绪。祝大家前程似锦啊！希望大家以后都能够找到自己心仪的岗位，或者是能够进入自己心仪的学校。可能最特殊的我们才会有最特殊的毕业季吧。也希望今后不管是大家步入新的学校，还是步入工作，都能够信心满满，然后努力向前吧。凡是过往皆为序章，毕业就是可能有很多遗憾嘛，但是人生怎么会没有遗憾呢？是不是？不管你是读研啊、工作啊，还是出国，希望都是一个崭新的开始。